现在等于是秋天，秋天现在在这飞的鸟已经不多了。有一点小雨，山上云雾缭绕，还是蛮漂亮的。看看我身后那个山，挺漂亮的，底下树叶子黄黄的。现在小雨，云挺多的，走得很快，在山上云走的。现在换一个镜头拍前面那棵小黄树，还是很漂亮的。小黄树后面山上有点云当背景，很美。在稀稀拉拉下雨，现在等于是快天黑了，快天黑，这会儿出来一点太阳，应该是很漂亮。我穿过这片林子看看怎么样效果。再过一个小时，太阳就落下去了，快点往这走。Thank you.
现在我这个拍一点定时摄影，我用另外一个机器在旁边拍一点，现在光线很好。现在看我身后这个光线非常漂亮，但是这个光线很快，它也就十几分钟，慢慢的就下去就没了，就抓紧这会儿。右面这边有三棵树，看那树尖那个黄黄的光线和这边，很快它就下去了。这时候云，远处的山跟云非常的美，还有另外看这底下这个像荷叶荷花似的，当前景拍起来也非常好看。